妈的，燕国的贱货，敢咬我！我是庆国人，不卖身的。都干这行了，还给老子装，小贱人！无论你出多少，我出双倍。今晚，雨姑娘归我。你要和我抢女人？不懂怜香惜玉之人。还有谁？一群没种的软蛋，还想充英雄？谁？大燕境内，北辽蛮子也敢猖狂，装神弄鬼，可敢报上名来？十方剑主，赶紧走，别碍事。十方剑主来了，大哥，跑吧！大哥，原来你比十方剑主还强！蠢货，这是个冒牌货！要是真的，第一招我就死了。哟，还是个美人儿。谁？好了，玩够了吧？我给你们2条路：跪下，伺候小爷喝酒，或者去死。我没听错吧？这大燕纨绔要杀我们，我好怕呀！宰了！怎么回事？他什么时候出的？风起清平末，杀人了无痕。你才是十方剑主！公主，属下护驾不力，罪该万死。无妨，是我贪玩，非要来听什么书。这是蔡虎，你认识8大阎罗之下第一人，他是您杀的？不是我，这些北辽武士最低都是7品。报，死者全是一击毙命。杀人者的实力恐不在我之下。你可是大内第一高手，此等高人，定能助我扳倒阉党。7日之内，给本宫找到这位高人。是。跑啊！小兔崽子，跑到青楼说书赚嫖资，你还真他妈是个天才！爹，冷静啊！我可是你亲儿子。我没你这个儿子，老子今天非砍了你！好了，可以拦了。侯爷息怒，息怒！你看看你哥，六扇门第一神捕，你呢？135勾栏听曲，26逛窑子，你个不成器的东西！二弟，你如此轻浮行事，以为只是丢自己的脸吗？你丢的是父亲，是整个叶家的脸。我叶氏英雄辈出，统领六扇门多年，怎么出了你这么个极品？我就不该因为你娘死得早，对你过分宠溺。给我站好！六扇门开，阴阳两判。知月，叶大哥，我特意给你寻来了神草，你刚突破9品，可助你稳固修为。知月，辛苦你了。不必客气，如今你是我们打败阎罗殿的最大仰仗，我可不能让你有半点闪失。这楚捕头明明是2少爷的未婚妻，却和大少爷眉来眼去，如今都不避人了。换我也选大少爷，谁想嫁给一个废物私生子？
门主，追月，你这次调查可有收获？8大阎罗已过境，7日后就会抵达凉州。好快，只剩7天了。追月，这次你来负责挑选门内高手，组成赵玉卫，死守赵玉。是。追月，你的情报让我们可以占得先机，立了大功。你想要何赏赐？追月自幼丧父，被侯爷养大，侯爷对我恩重如山，于情于理，追月都不该做此要求。但追月心意已决，还望侯爷成全。究竟何事？追月想要退婚。楚捕头也太狠了，他一介武夫之女，居然要退侯爷的婚，这传出去，侯爷的脸往哪里搁？追月要嫁的是武功盖世的大英雄，可叶晨不仅武功平平，还胆小怕事，偷懒耍滑。追月不愿委身于他。这小子毛病是多，但他心善，定不会亏待你。追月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退婚一事不如日后再说。六扇门选拔赵玉卫有8道考核，若叶晨能通过其中最简单的内力测试，追月便嫁他，此生不渝。若不然，还望侯爷成全。要这叶晨功夫一塌糊涂，这不是故意让侯爷下不来台吗？内力测试连天赋好一点的小孩都能通过，追月的要求不过分，我相信二弟定能完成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区内力考核对小叶来说没难度。好，所有人去前院观摩叶公子演武。娘，主母，被一个草民之女退婚，本就让叶家丢脸了。等会儿你要再没有通过考核，就真成天大的笑话了。你个没有名分的！你家那野种居然敢在演武场上抢我家元虎的风头！这顿鞭子是教教你什么叫本分。好，大娘子打得好，奴婢知错了。贱种！大娘子，裴氏染了风寒，不能再打了。老爷又不在，怕什么？给我打！要是真出事了，老爷那边恐怕……也是。放人。娘！晨儿，给我回来！你们凭什么打我娘？娘跟你说多少次了，万事莫出头。就因为你事事争强好胜，才惹来今日祸端。孩儿只是想让娘亲为我感到骄傲。晨儿，侯府门楣高，院子深，我们谁都得罪不起，稍不注意就会招来杀身之祸。你记住，从今天起，你必须事事忍让，绝不可在人前显露。发誓！我发誓，我再也不抢大哥的风头了。委屈你了。娘，来人啊！快来人啊！娘，叶家欠你的，儿子会为你一点一点讨回来。虽然你确实不是个东西，但追月这丫头也太过分了，当着这么多人退婚，你以后还有什么脸待在六扇门？别这么说，他难道就没打您的脸吗？你还有脸说？这是测功坛，测试者需用内力激起坛中之水，只要能激起一个水柱，即为合格。二少爷，请。二弟，大哥先给你做个示范。那就有劳大哥了。
好，不愧是六扇门第一神谱，这等内力闻所未闻。20岁便能长起3丈金波，大燕年轻一辈无人能出其右，天纵奇才啊！好样的，真给老子长脸！二少爷，该你了。来了来了，准备看好戏。只是一个而已，辰儿一定可以。诸位，献丑了！好，这是啥呀？少爷，让你用掌力激发水柱，没让你用屁股。我当年居然担心这废物会威胁你袭爵，可笑。私生子骨子里就带着下贱，养在名门也养不出贵气。赵御卫听令，即刻备战，迎战阎罗殿。是。嚯，这婚书真讲究，还镶金，烂泥扶不上墙。这楚追月好歹也是金刀捕快，跟了尾巴都不知道，一院子高手竟无一人发现隔墙有耳。怎么可能？都给我打起精神，连一只蚊子也别放进去。是。主人，第一阎罗大人有令，此行切不可擅自行动。大哥就是谨慎过头，这群土鸡瓦狗拦得住小爷？我一个人就能把王子救出来。可8品巅峰的蔡虎被一神秘高手一击毙命，此地的水恐……蔡虎也配和小爷比？我乃是最强的地阎罗，等我救回小王爷，说不定就能成为上4位的天阎罗了。我不想再当地阎罗了。主人，行了，快回吧。是。什么人？给我下来！银刀捕快，好快！你说，我要是来你们六扇门，能给我封个什么刀的捕快当当？这就是金刀捕怪吗？好弱，都好弱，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好，今天大哥真是太帅了，楚小姐怕是被迷死了。别拍马屁了，跟我好好学刀法，到时候多杀几条北辽狗。这次我定要斩杀1名阎罗，光耀我叶氏门楣。叶家霸王刀，你练的不对啊，杀气有余而暴气不足。什么人？小爷收拾了2个金刀、5个银刀、10个铜刀，你是什么刀？阎罗殿妖人！有2下子，看来你就是这里最强的。我乃六扇门第一神捕，受死！什么？第一神捕就这？哼，这六扇门真是徒有虚名。看来大哥他们不用来了。你是东乡？对了，公子快放开！我走错了，这还是六扇门吗？躲好了吗？我来抓你们喽！春桃不对，太胖；夏花也不对，太矮。剑就这么丢地上，气息不稳，毫无内力，又蠢又色，纯废物。让小爷再好好摸摸。
怪不得大燕羸弱，连六扇门内都在寻欢作乐。哎，你是第几阎罗？这人怎么回事？我居然完全没发觉！你这小贼，胆敢打晕小爷心爱的侍女，该当何罪？原来你在演戏！能躲过这一剑，你很强。你也还行。这就是幽冥九剑，果然邪门。你很幸运，能死在我的剑下。那也让你看看我的剑。这是哭天剑雨。你是？听说了吗？阎罗殿一路南下，已经灭了6大门派，青城派掌门刀神刘进连半炷香都没撑过去。什么？他可是9品。如今我大燕武林的颜面全靠6扇门叶家了。你说叶家拦得住阎罗殿吗？叶家如今是一代不如一代，甚至还出了叶晨这种极品纨绔。不过叶家长子叶元虎倒是难得，20岁就突破了9品。20岁的9品，莫非是他？如果来的只是下4位的地阎楼，靠这个叶元虎，叶家能有3成胜算。如果来了上4位的天阎楼呢？1成。还有希望？都没有。二者的差距如其名，一个天，一个地，所有地阎罗加一块，也不是一个天阎罗的一合之敌。公主，若真到了那一步，要属下出手。你不懂父皇的意思吗？阎罗殿出手，这天牢就不可能守得住，到时候就得拿叶侯爷的人头来向天下人谢罪。你是说叶家是替死鬼？叶氏满门无人能幸免。快看！这是掌风造成的。掌风？怎么可能？能打出这一掌，当今世上不超过3人。这掌是从6扇门打出的。好，多亏元虎力挽狂澜，打败了阎罗殿偷袭的妖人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啊！若非这妖人阴招太多，我定能将他生擒活捉。兄弟们，这可是我大燕第一次打败8大阎老，大少爷就是我们的大英雄！英雄！英雄！老头子，我们的儿子如今都能独当一面了。有元虎哥在，就是安心，不像某些废物，只会拖后腿。不学无术的东西，大敌当前你还睡得着？你就不能向你哥多学学？爹，您别怪二弟。昨晚我和阎罗大战之时，二弟正和侍女们彻夜玩闹，让他睡吧，反正也帮不上忙。什么？你小子把老子的6扇门当什么地方了？守夜太无聊了。我怎么生出了你这么个玩意儿？一个是6扇门的英雄，一个是6扇门的笑柄，同一个爹生的，怎么差这么多？6扇门的鼠辈，速速将我们小王爷找出来，否则杀不杀？虎儿，大公子，没事吧？无妨，这帮小小只会偷袭。他刚才是怎么发现的？之前咋没发现？楚捕头真是珠圆月润。邓秃子，别碰我！来了，阎罗殿来了！都别慌，叶氏儿孙听着，我叶氏屹立100年不倒，靠的是刀，是血性。今日要么叶家覆灭，要么杀出一条血路，重塑当年荣光，和他们拼了！杀！所有人撤到景玄门，和阎罗殿决一死战。叶晨，你也来。你是我叶开山的种，死也给我死在战场上！所有人立刻出发！是。我要你和赵玉卫待在一起，是怕你乱跑，被乱刀砍死。我能让小桃陪着我吗？
你是离了女人要死是吧？儿啊，你能不能懂点事儿啊？老爹我不知道还能护你多久。要是赵玉失手，第一个被砍头就是你老子。你要是再有个三长两短，我怎么有脸去见你娘？放心吧，老头子，有我在，你定能长命百岁。会从哪里攻进来？左边、右边、前边、后边，还是……好戏开场。报，大门失守。什么？3个金刀捕快连半炷香都坚持不了。叶侯爷，阎罗殿前来拜会，看座。跪下！这就是你们六扇门引以为傲的金刀神捕，做起来蛮舒服的嘛。为首这人就是第6阎罗黑财神。看来这次他们没有派出天阎罗，他们已经输了，输在轻敌。叶侯爷，晚辈此次前来，一位带走我们的小王爷，二位交流武学。你叶家是武学世家，统帅六扇门多年，想必有不少高手吧？你想干什么？比武！如果我们输了，立马打道回府；如果你们输了，不仅要交出小王爷，还要八抬大轿将我等恭送回北辽。开选！你们跑到我大燕土地上来杀人劫狱，还想让我们恭送？你要拒绝。3、2，住手！我们比。好，痛快。六哥，还比个啥？直接全弄死不就完了吗？这里面有人能杀老五，恐生变数。等他一上台，我们就围杀之，确保万无一失。还是六哥阴险。等会儿要是害怕，就躲少爷怀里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第一轮就上最强的。我来会会你。你不是他的对手。我不是他对手，难道你是？什么？这招是哭天剑雨。这蛮子怎么会十方剑主的绝招？半吊子也配叫哭天剑雨，不堪一击。下一个。这人实力平平，但哭天剑雨如果不知道解法，就算是大宗师上了也必败无疑。前后有3道剑锋，躲不行，攻更不行，怎么解？这根本就解不了。这可是剑主的绝技，我等穷尽一生，估计也破不了此招。磨磨蹭蹭的干嘛？上人啊，再给你们100年也解不开老子哭天剑雨，赶紧跪地求饶吧！该死，怎么解？到底要怎么解剑主的绝技？硬接前2道剑锋，在第3道剑锋爆发前，舍身刺他左肩，就解了。有意思。硬接2道剑锋，二弟，你是不是说书说傻了？那可是会死人的。可笑，见都没碰过的人，居然以为自己能解哭天剑雨。妙啊，绝妙！怎么了？这小子说的解法可行。当真？好一招，绝处逢生。他连蔡虎一掌都接不住，难道是蒙的？侯爷，我上吧。元虎哥可以场下观战，找寻破解之法。放心，我会在下面指点你。六扇门，楚追月，请赐教。
是出不头的飞天剑法。小心，是黑市长！周月，还挺烈。那就用这招让你彻底顺服。要来了，追月，从上方攻到天灵穴，那里是剑锋最盛之处。不想春光外泄，就别听他的。废物，给我闭嘴！他怎么跳起来了？空中是最危险的。蠢货，不是已经告诉他解法了吗？追月，楚女侠真是大方，特意从空中进攻，好让我等大饱眼福。怎么会？原来如此，破绽真在左肩。这小子蒙对了。哼，不听小爷言，吃亏在眼前。都怪你乱指挥，让楚捕快分了神，当自己是少主就为所欲为，什么东西？你还知道我是少主？老子忍你很久了，给我过来！少主息，少主息怒！这个叶晨真是荒唐，大敌当前还丑态频出，当真是要丢光我大燕的脸。对付这群鼠辈，哪需要阎罗大人亲自上场，我都能把他们打趴下。北辽狗别得意，我们元虎大哥还没上呢。没错，你们的第5阎罗被我们元虎大哥宰了。是他。二弟，你歪打正着的解法，可助我打败阎罗，名震天下。叶家叶元虎前来领教。元虎哥威武，打得阎罗还不了手。不愧是年轻一辈第一人，刀法凶悍霸道，会是他吗？不错嘛，大燕还有这种高手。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快把你的绝招亮出来！叔子，别得意！雕虫小技，解了！漂亮！儿子，好样的！你们输了。看见没？这就是我们叶氏一族的最强者。北辽狗，你们最强的都输了，快认输，滚回北辽吧！不堪一击，下一个。还不是靠我家少爷！大人，属下该死！还好我跟来了，不然我阎罗殿的脸就要被你丢光了。对了，你还记得门规吗？有损阎罗殿声誉者，大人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！黑财神在向那个小厮求饶。嘘，这些年你为阎罗殿做了不少事，也该好好歇息。不要！好可怕的内力！下面就由小生来领教叶少侠的功夫。天赐啊！他
他是天阎罗大司命啊！阎罗殿居然真的派出了天阎罗！100年来，还从未有人打败过天阎罗，叶家已经完了。来。不准逃！你没看见吗？刚才那一掌，他还是人吗？我逃留下来等死吗？别怕，我们还有元虎哥。就是，元虎哥会保护我们。该死，被架上去了，拼了！妖人受死！石灰粉，我们北辽的3岁小孩都不用这招，这就是你们叶家的大英雄。去死吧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第5阎罗大人不是我杀的，这全是我编的。大人，饶我一命吧！别杀我！我求你了！我求你了！他是不是尿了？钻过去，饶你不死！都好好看看，这就是大燕的百年世家。当年替你天下的叶氏一族，如今变成了一群丧家犬。元虎，下一个。都不想死啊？那就排好队，从我的胯下钻过去。从今往后，叶家不是整个大燕武林将永无抬头之日。不准跪！我上。门主，老爷，今天老天要亡我叶氏一脉，我认了。但我叶开山绝不可能给敌人下跪。老夫想和你做笔买卖，请讲。用我这颗侯爵的人头，换我小儿子的命。他不会武功，连刀都拿不稳，对你们没有半点威胁。放他走，我这条命你拿去。放心吧，叶侯爷，我不杀废物。多谢。你小子，老夫叶氏第10代家主叶开山，请战！好了，老头，搞得这么悲壮干嘛？回去歇着吧。接下来交给我。胡闹！你一点武功不会，上来干嘛？趁老子拖住他们，你赶紧从小门逃跑。后院槐树下藏着老子的私房钱，你去挖出来，省着点花。爹，儿子从生下来就一直让你丢人，抬不起头，被人嘲笑。这些年，您辛苦了。你小子怎么开始说人话了？等会儿，就是你儿子第一次给你长脸的时候了。小爷赶着去勾栏听曲，要不你们一起上吧？哈哈，这小子是不是疯了？他要我们一起上。他是谁？叶家的小儿子。大燕鼎鼎有名的纨绔，纨绔，叶家最后居然要靠一个纨绔，可悲可笑。他上了，就让我看看那晚青楼的高手是不是他。小桃，剑来！公子接剑。我在想什么？绝世高手怎么可能是一个登徒子？这人是来耍宝的吗？他上去干嘛？非要把我叶家
最后一点颜面撕碎都不如我上。我真是受够你们叶家这群蠢货了！兔崽子，快跑！邓徒子踢飞了大司命。哼，连剑都拔不出来，还在这装高手。冒牌货们，看好了，什么是真正的哭天剑雨！孩儿只是想让娘亲为我感到骄傲。来，神元，卑鄙！躲不开了！破！这是万鬼千手掌，这小子到此为止了。这可是天下第一的掌法，能赢此招的，只有传说中的如来神。巴掌！怎么可能？一巴掌破了我的万鬼千手掌！你好弱，玩闹到此为止。风起清平墨，杀人了无痕，难道是？赢了！这一剑是怎么回事？赢了，诸位！百年来，阎罗殿战无不胜，高高在上的天阎罗第一次败了！赢了！我们赢了！我们打败了天阎罗！臭小子，你连天阎罗都打得过，居然给老子装了这么多年的纨绔！老头，叶家我给你保住了，给钱，我要去醉仙楼。你好，反正婚约也退了，给老子去玩个痛快！哈哈哈哈！怎么会这样？看见没？这是我儿子，我叶开山的儿子，你们谁不服？上来！我们投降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废物不可能比我强！这个野种，居然骗了我这么多年！刚才叶晨那一剑，你看懂了吗？完全看不出有什么玄妙，平平无奇。但大司命确实败了，他要不就是远超我等的高手，要不就是耍了手段。无论是哪种，本宫都要定了。定是耍了手段，连我都察觉不出的高手，还不存在。少主子，这手劲如何？合适。这贱种，还真把自己当救世主了。
他也配？该我了，公子，试试我的手艺。不急，排好队，一个个来。无耻之徒！你们不觉得奇怪吗？那个大司命突然就变得不堪一击了，肯定是因为他和我对决的时候耗光了内力，才让这小子捡了漏。怪不得，我说呢，最后那一剑平平无奇，连我都会，怎么可能打败大司命？原来还是靠了元虎哥。没错，全靠大哥逼出了大司命所有功力，我才能侥幸取胜。算你有自知之明，我叶元虎才是六扇门真正的英雄。好了，别在这儿抢功了，打败阎罗殿的是我们六扇门。是。晨儿，过来，老实告诉爹，你究竟是不是十方剑主？能打败大司命，除了十方剑主，你老糊涂了。我是十方剑主，你岂不是十方剑主的爹？你做梦呢！有道理。哎，小兔崽子，你是不是在骂老子？圣旨到。臣叶开山领旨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六扇门即刻释放拓跋公子，将其恭送出关，交由北辽军队钦此。什么？为何？我们拼死打败阎罗殿，现在居然让我们把人放了。那我们刚才死的那些兄弟算什么？怎么，你们想抗旨？臣领旨。等一下，晨儿，你干嘛？还不快跪下！你怎么有喉结？啊！放肆！不得对公公无礼！公公，可否让小爷验验身？你要干什么？别过来！大不敬，大不敬啊！我们要被诛九族了！这孽种想害死我们，快拦住他！这个叶晨太好玩了。虽然他确实有些功夫，却完全没有高手的气度。我们也该下场了。完了，我叶家完了！你看看，这就是你纵容出来的孽障！给我把叶晨拿下！我看谁敢！你们是什么人？居然敢擅闯六扇门！放肆！这位是当今公。我是兵部尚书王国公的女儿王倩儿，失礼了。公爵的女儿，真是贵气逼人啊！王姑娘，大驾光临，不知所谓何事？赶紧走，别碍事。现在已经没人把皇权当回事儿了吗？你们这帮乱臣贼子，咱家要禀告圣上，看你们的！啊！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假传圣旨！你是想被诛九族吗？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假传圣旨！你是想被诛九族吗？我自小出入宫中，这些公公我全认识，怎么从来没见过你？果然是假，说，是谁派你来的？哼，你以为我会出卖自己的主子？动手吧，杀了我！我看你是想当个真太监。说，我全说。这真的是名门贵女？害我来的人是9000岁。曹公公。哼，没错，怕了吧？
我告诉你，你们完了！现在把我放了！啊！少废话，说，他为什么不惜假传圣旨，也要放了拓跋王子？因为9000岁通敌，9000岁向北凉贩卖军机，一条军情100万黄金，所以大燕才在前线节节败退。9000岁用这些钱打点朝廷，巩固自己的势力。拓跋王子就是人证。你是说，他用前线士兵和无数大燕百姓的命换自己前程？就算我失败，阎罗殿也会派出前3阎罗，那3位大人你们是拦不住的。9000岁绝不会让拓跋王子进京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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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这人被提前喂了毒药，这阉党手段真是狠毒。阉党十恶不赦。叶侯爷，1月后，你6扇门将押送拓跋王子进京审问，届时只要让他供认与阉党勾结，便可扳倒阉党。据观江山社稷，家国存亡，叶某愿以命立誓，力保天牢不失。敢问侯爷，若前3阎罗来劫狱，你还能保住赵玉吗？若是那3人，以我6扇门的实力，断然守不住。别说是6扇门，就算是整个大燕武林来了，都守不住。你究竟想说什么？何必长他人志气？追月，不可对王姑娘无礼。我想说，要想打败前3阎罗，只有请那位大人出山。你是说十方剑主？的确如此，剑主大人神功盖世，所以我想借叶侯爷的2公子一用，助我请剑主大人出手，救万民于水火。他，王姑娘，可我这逆子行事乖张，上不得台面。没错，他毫无教养，怕是会怠慢王姑娘。而且，真正打败大司命的人是我。我就看上他了，你，本姑娘没兴趣。王姑娘，十方剑主早已隐退，我去哪儿帮你找他？6扇门还真是消息闭塞，你难道不知十方剑主早就冲出江湖了？啊！剑主还以青云令号令天下英雄，3日后去天泉山庄共谋抗辽大事。什么？青云，娘，这是啥？这是娘给你求的护身符，保佑咱陈儿日后能平步青云，不再受人欺负。孩儿一定争气，让娘过上好日子。青云令，上次在一线山和8大阎罗交手时丢失了。这是十方剑主的请帖。该死，这下我成冒牌货了。届时十方剑主还会选出3位人杰，亲自传授哭天剑语。叶公子，这个忙你帮吗？王姑娘，我2弟顽劣不堪，怎能将这么重要的事交给他？就是啊，到时候冲撞了十方剑主，我家可担待不起。不如把这请帖给我家元虎，他可是大燕年轻一辈里最出色的。元虎公子的确是人杰，年纪轻轻就能忍受胯下之辱。叶公子，你的答复呢？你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快谢过王姑娘？这可是光宗耀祖的事情。老爷，元虎更合适。人家邀请的是陈儿。好吧，看在天下苍生的份上，小爷陪你走一遭。多谢。他还装上了，能和公府贵女同行，多少人求之不得。这野种
居然能去攀公府的高枝了。放心，堂堂公府嫡长女，绝不可能看上一个私生子。娘，帮我搞一张请帖，如果能获得十方剑主赏识，王姑娘定会对我另眼相看。有志气。叶晨打败天阎罗，见十方剑主，直上青云。可惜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叶晨打败天阎罗，见十方剑主，直上青云。可惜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大燕使臣到，让你主子出来。主人在插花，不可打扰。堂堂阎罗殿，连个六扇门都打不过，什么东西？9000岁发话了，如果不劫走拓跋王子，你们以后一个军机都别想得到。花鬼，放了我的人！我可是9000岁的使臣。使臣大人，回去告诉你的阉人主子，100年来得罪了阎罗殿的人，无人能活。好兴奋啊！马上就能见到十方剑主了。我可是花了100两黄金才搞到了邀请函，就为了一睹剑主的风采。好美啊！这是谁家姑娘？如此不凡。叶晨呢？忘记提醒他了，这种场合必须盛装出席。放心，这可是天泉山庄，傻子才会衣衫不整。再来！哎，小爷的靴子值10两，压着。这傻子居然在推牌九！他脑子里究竟在想什么？王姑娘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二弟呢？他没跟你一起来吗？那儿呢？呼啦！给钱！不玩了。再来啊！兔崽子，给我过来！爹，你们来了。你看看你这个样子，成何体统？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十方剑主是武林至尊，等会儿他要是怪罪下来了，老子可救不了你。下贱胚子，一到这种场合就原形毕露。爹，娘，今天我一定给侯府争光。各位英雄，请到中堂一聚。我家主人为各位准备了3道考题，名列前茅者将有幸得主人接见，传授哭天剑语。这冒牌货居然比我还像真的，装腔作势，故弄玄虚。你个没见过世面的，待会儿别大惊小怪，丢我叶家的脸。陈二，这次是你长见识的好机会，一会儿一定要好好学，好好看。哦，王姑娘，等会儿就让你看看，我比叶晨那个废物优秀100倍。我家主人为诸位布下了这5个残局，按照难易分为天地玄黄人5个等级，人级最易，天级最难。一炷香内破解残局即为通过。妙啊，真是妙啊！谁把猫带来了？
粗鄙，哗众取宠。诸位别客气，请吧。在下先来试试。你到底要解哪个？这是什么？一点障眼法而已，放心，只要能破局，这些虚像就伤不了诸位。我还从未见过这么凶险的棋局，有这么难吗？你当然不觉得难，每次下棋都输给我的臭棋篓子，自然不懂其中玄妙。让我来试试。甚妙，甚妙，简直是妙妙妙！好棋啊！袁虎这几步棋走得真漂亮。那是，袁虎的棋艺可是师承东吴先生，年轻一代里能下过他的，不超过3个。王姑娘被本少迷倒吧？给我破！没想到这叶元虎棋艺确实了得，恭喜叶公子破局，这是奖励。这是已经失传了300年的葵花宝典，葵花宝典，绝世神功。这就是十方剑主的手笔，只是人级检举就赏神功秘籍，不敢想后面的检举会有何奖励。错了。你懂个屁！陈儿，以你的棋技，这种级别的残局你能看懂就不错了，别随便指点，惹人笑话。哦，不对，应该走这儿，也不对，错了，错了，全错了，这是陷阱！我说了，我说了，怎么会，连虎儿都解不开？剩下的时间不多了，靠这些臭棋篓子，啥时候能见到冒牌货？叶晨，你上去干嘛？难道青楼里的妓女还教你下棋？这不是你最爱下的五子棋，你可别下错了。天元，他第一步走在了天元，他真当成五子棋在下。蠢货，小孩都知道，走天元必死无疑。赶紧让这傻子滚下来，别浪费时间了，快下来！别丢人现眼了，快下来，下来！别捣乱了，让我来。陈儿，给我下来！围棋非你所长，不要逞强。我来解，我要秘籍，让我来。一群蠢货。陈儿，给我下来！围棋非你所长，不要逞强。我来解，我要秘籍。一群蠢货。走这儿，不对，走这儿。然后呢？不行，走不通。试试这里，断他大龙。你懂个屁！这下白子全完了。各位，时间到了，都给我闪开！啥？还能这么下棋？太乱来了！这个大傻子，该不会以为吴乱把棋子拍上去就能……什么？
破局了，全破了！怎么可能？成了。原来这些年他一直都在故意输给我。我不信，他肯定是碰运气。那个贱人生的孩子怎么可能比得上我家虎儿？想不到叶公子真是深藏不露。雕虫小技，姑娘想学，我可以教你啊。你小子明明有这么高的棋艺，从前干嘛让着虎儿？恭喜叶公子，这是破局的奖品。一击经、北冥神功、独孤九剑、如来神掌，全是绝世神功。叶公子，这本独孤九剑可否卖给小生？我愿意出价1000两，我出2000两，5000两，1万两，1万两，1万两，15000两。这是绝世秘籍，你们出价再高，叶公子也不可能卖。哎，还有没有更高的？15000两一次，16000，16000了，16000一次，16000两次，成交。此人还真是不可以常理看待。发了，这些功夫反正对我也没用。你看看，多少人求而不得的绝世神功啊！这逆子居然直接拿来拍卖了，作孽啊！二弟这般行事，迟早要闯大祸。无妨，随他去吧。老爷，你太惯他。最后一本北冥神功，天级奖品，谁要？我要10万两，11万两，15万两，16万两。轻浮，这废物对这些神功的价值一无所知，居然拿去还钱，粗鄙！50万两，50万两！娘，你在干什么？夫人，你刚才还不耻臣儿之举，我还不是为了虎儿，肥水不流外人田。还有更高价吗？这叶家大娘子的娘家是府南将军府，富可敌国。你小子就得意这一时，等我虎儿学会神功。主母，叶元虎可是我的同胞手足，臣儿又从小受您照顾，所以您买的话得加钱。什么？反了你了！你敢坐地起价？你要加多少？10万两。哎，不是10万两，是10倍。什么？你疯了！老爷，你还不管管这个孽障？他居然敢敲诈我！我管不着，这本秘籍是臣儿自己赢回来的。什么？老爷！叶晨，你难道连手足之情都不顾念了吗？就因为你是我哥，我才卖这么贵。你学会神功，我岂不是要被你欺负？世子之争向来如此。娘，这书不买了，不能长这小人志气。500万就500万，我出了。娘，这只是开始，当年你们怎么对我娘的，我定要100倍奉还。接下来就让我们开始第2轮测试。十方剑主还贴心为我们准备了丹药，这些是毒药，
这是何意？第2轮考核为药学，各位需服下毒药，并在毒发前配出解药，即为通关。毒药配方我会在服毒后提供，药材也可随意取用。我们有多少时间？1炷香，如不及时解毒，便会毒发身亡。这不是玩命吗？没想到这个十方剑主竟是如此奇诡之人。我家主人不会强求各位，贪生怕死者现在就可以离开了。我退出。我也退出。我退出。我退出。我退出。若通过考核，就能获得比上一轮更丰厚的奖品。比那些绝世神功还丰厚的奖励，拼了！富贵险中求，不就是解毒吗？难不倒小爷？就是，别打架，我也打架。看来这个冒牌货的身份就是他了。公主，您千金之躯，不可冒险。这是十方剑主对我的测试，要是这点胆病都没有，我还谈什么拯救苍生？不可，您万一……好了。不必多言，都别吃！这个十方剑主是冒牌货，他想毒死你们啊！叶公子，第1轮你拿到的秘籍可是货真价实呢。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他不拿出这些秘籍，你会吃毒药？一派胡言！我看你是不敢服毒，才抹黑剑主大人。叶公子空有惊天奇艺，却是个狭隘的小人。可惜，你给我闭嘴！伪君子，你骂我？这种粗鄙顽劣之人的话，万不可信。大家赶紧服毒，别得罪了十方剑主。你个大傻子！打我呀！你打我！叶晨。你要是怕了，就赶紧滚！胆小鬼！你要说这位十方剑主是假的，你拿出证据啊！证据就是小爷我才是真的十方剑主。你是十方剑主？你要是十方剑主，那我岂不是平阳公主了？我好心警告你们，别不知好歹。小爷我已是陆地神仙，百毒不侵，只需花点时间解毒即可。可你们要是吃了，就死定了。他说什么？陆地神仙？这话本里的东西你还当真了？你在妓院说书说傻了吧？青云令在此，叶公子，你还要质疑我主子的身份吗？若再胡搅蛮缠，我就要请你离开了。罢了，仁至义尽了。这一轮我一定赢你，来吧！注意，这里每颗毒药的配方都不一样，所以一旦服毒，只能自行解毒，不可求助他人。诸位，请吧。王姑娘，别吃！叶公子，我知道你是好意，可要打败阎罗殿，非十方剑主不可。我必须赌一把。叶公子，你若不敢服毒，就请离开吧。罢了，都怪我搞丢了青云令，这一切因我而起啊！不必为我致辞。王姑娘可救过我的命，叶某定当奉陪。本宫的师傅可是云南古王，这么简单的毒药太好解了。这么快就解出来了？我会了！王姑娘，需要我帮忙吗？我母上家里出过几个神医，我自幼便精通药学。不必。袁虎从小跟他舅舅学医，药学造诣连我都比不上。哎，这小子就够呛喽，人家都去配药了，他还一动不动。毕竟下贱人生的，哪里去学高端的药理知识？陈儿，最好在这里就毒死这个小杂种，永绝
绝后患。叶公子还不抓紧时间配药？小生可是看了一眼就知道解法。现在配解药有啥用？哎，可惜了，本来我还挺喜欢你的，你很好玩。可惜你马上就要死了。我来帮你配。王姑娘，别白费力气了，来不及了。王姑娘对药学甚是精通，不知改日可否到府上一叙交流？闭嘴，别影响我。当归5克，白油骨10克，加旺岛、通乳，此毒可解。不对。当归5克，白油骨10克，加旺岛、通乳，此毒可解。不对。不可能啊！不是解法不对，配方不对。配方？我吃的是一夜白，但他给的配方是血炼丸。王姑娘，如果用血炼丸的解药解一夜白会怎样？厉死！你是说，剑主故意给我们假的配方，我们配的解药其实是毒药？可你怎知自己吃的是一夜白？我能辨毒，只要入我口的毒药，我能立刻分辨。辨毒？你太能吹了！有此本事之人，整个大燕也不过1掌之数。不错，能辨毒的一般是云南古尸，你怎会有辨毒的本事？吃多了，自然就会认。把手里的解药都扔了，那是毒药！把手里的解药都扔了，那是毒药！叶晨说的是真的，十方剑主真的想害我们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玩，好玩，真好玩！大燕这群傻子太好玩了！各位官人，小女子这厢有礼了。天三，他是阎罗殿的第3天阎罗，花鬼！恭喜各位成功闯过第2道考验，我们现在就开始最终的比试吧。阎罗殿的妖人，卑鄙无耻，居然假扮十方剑主害我们！要怪就怪你们太蠢，一个青云令就把大燕的年轻一代一网打尽，简直太赚了！混账！快把解药交出来！好啊，这里是3颗无上金丹，可解百毒。只有3颗金丹，我们这么多人中毒，你们可以自相残杀吗？最后剩下的3位最强者，奴家就把这解药赏给他们，收下当狗。当然，你们也可以选择杀了奴家，夺走金丹。选吧。倒霉，偏偏我吃的是一夜白，这种毒只要一用内力，就会立刻毒发，必须先运功解毒。我需要时间先给自己解毒，稍后再为你解毒。这位郎君好身手啊！阎罗殿妖人，我来做你对手。那官人可要怜香惜玉啊！好强，王姑娘的侍卫好强！大侠加油，杀了这个贱妇，拿到解药！阎罗殿，我大燕卧虎藏龙，你们定有去无！这就输了！追风，奴家还没尽兴，郎君怎么就倒下了？不可能赢的，花鬼是大辽4位大宗师之一，远强于9品巅峰的大司命，我们这些人就算一起上，也毫无胜算。还有人要挑战奴家吗？哎呀，你们的时间不多了，开始吧，来自相残杀吧。该死，还差一点。
混账！你在干什么？爹，你还没看懂这局的规则吗？要么杀人，要么被杀。放心吧，叶公子，本宫庇护你周全。现在就是除掉这个野种最好的机会。王姑娘，你要保护这个废物。正是。你不是我对手，我不想杀你，让开。为什么？他就是个私生子。就算如此，他也比你这个伪君子强100倍、1000倍。他就是个贱人生的小贱人，我哪里比不上他？我的血统比他高贵多了。你是狗吗？整天论什么血统？你找死，我成全你！追风，小姐，快跑！我要杀了你！不自量力！跪下！跪下！臭虫，滚！好强！交出解药，本大爷饶你不死。有意思，你好狂妄！奴家好喜欢。胭脂俗粉，小爷不喜欢。不解风情。怎么？这手段，这气魄，不会错，绝对不会错。你是十方剑主！早就跟你们说了，早就跟你们说了。十方剑主，剑主？什么？那个纨绔是十方剑主？怎么可能？早就跟你们说了，肉眼凡胎，连十方剑主都看不出来。怎么可能？我找了这么多年的十方剑主，就是他。十方剑主是我儿子。这小子藏得也太深了，我早该弄死他了。剑主大人，上次一别，奴家可想死你了。你的剑好猛，当年奴家身上这一剑就是拜你所赐。拿命来！现在我的剑更猛了。是吗？别打了，再打小爷就要看完姑娘身子，小心嫁不出去。不劳公子费心。十方剑主，叶晨。十方剑主加油！十方剑主，十方剑主，十方剑主，十方剑主加油！十方剑主加油！十方剑主，十方剑主，十方剑主，十方剑主加油！尝尝奴家的花下死！小心！
大爷怎会有此等男儿？以前看他贼眉鼠眼、油头土面，如今怎得个剑眉星目、英俊潇洒？赢了！十方剑主赢了！不愧是十方剑主，我大爷有希望了！青云令，还有解药。爹，解药。晨儿，好样的！你一夸我，我怎么浑身难受？爹，别让十方剑主的身份影响咱父子感情。哎，你这个贱皮子，不骂你不舒服是吗？对对对，这才对。都怪爹！从今以后，你再也不用演戏了。谁敢动我儿子，老子弄死他！一把年纪了，消停点吧。多谢十方剑主救命之恩。谢十方剑主救命之恩。一帮缺心眼儿，毒药都吃，是不是傻？十方剑主训斥的对。儿啊！小野种，你哥快死了，你还不快拿解药过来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他是你哥，你难道还想见死不救？当年对我娘，你不也是见死不救吗？39之日，你让受了风寒的娘亲在雨中受鞭刑，娘亲病危，你又不准郎中入府，活活将她拖死，是又不是？你个歹毒的小畜生，这个时候你还翻旧账，你哥快死了！毒妇，把当年瞒我的事一五一十说清楚。老爷，你别听他胡说，这小野种血口喷人，虎儿要不行了，你快救救虎儿啊！老头子心软了，况且就这么让叶元虎死了，不够。我可以救他，但有条件。你还有条件？趁人之危的畜生！你去我母亲牌位前磕100个响头谢罪，再去京兆府尹投案，承认自己害死了我娘，赔命。承认自己害死了我娘，赔命。白日做梦！老爷，你就看着这小子欺负我，我是他主母，他这么做是要天打雷劈的！你快教训这个忤逆不孝的东西！我没资格，我这个当爹的失察，让他们母子受了天大的委屈，逼得晨儿隐忍至今，还要怎么做都可以。从今以后，我就是他的靠山。娘，救我！好，我答应你。为报母仇，隐忍至今，纨绔，大丈夫不过如是。娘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大娘子，可别忘了你刚才说的话。给那个贱人磕头，别做梦了！我，堂堂府南将军府的嫡长女，给那个下贱女人磕头，她受得起吗？你有本事就杀了我！杀害主母是要千刀万剐而死的，还想让我去投案？我杀个民女何罪之有？毒妇！
父，你打我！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打我！老爷，害死那个贱妇的人不是我，是你呀！说什么？你难道不知娶一个下贱的民女就是要她的命啊？那么大的福泽，她哪里接得住？只能用命来还。疯了！我看你是疯了！那个蠢女人，她到死都不懂，人和人的命是不一样的。我的命比她可尊贵多了，让我赔命，休想！人和人的命的确不同，你的命在我眼里一文不值，哪里抵得上我娘亲的命？什么？让你投案，是我看在老头子的份上，给你的最后机会。既然你不要，那我就让整个府南将军府给我娘陪葬。我父亲，府南将军，位极人臣，军功赫赫，你拿什么和我家斗？道，杀人偿命，此为天道。孽畜！王姑娘，让开！叶公子是我座上宾，没人能动他。公爵府就可以肆意妄为了？我父亲是府南将军。大娘子好大的官威，既然公爵府压不住你，那平阳公主可压得住将军府。皇家腰牌，平阳公主见了当朝储君，为何不跪？参见公主。胆敢冲撞公主，还不跪下！公主饶命！叶晨，你击杀花鬼，护驾有功，当赏。既然府南将军是3品武将，那我就封你个2品的骁骑尉。2品？哈哈哈哈！还不快谢恩！谢殿下。他攀的高枝，居然是公主，这下完了。赏完了，该罚了。公主大人，小儿一时糊涂啊，她绝不是存心对您不敬，她绝不是存心对您不敬。不敬？叶家大娘子倒是会说笑，那是刺杀、谋害储君，这是诛九族的大罪。看在叶晨的面上，我可饶你叶家，但叶元虎罪无可赦。追风，拿下！不要啊！不要啊！倭妇，你还要胡闹！看来大娘子是想陪儿子一起下诏狱。小野种，我要让你给我的虎儿赔命！你给我等着！还有你，居然对虎儿见死不救，你们谁都逃不掉！轰出去！放开我！叶开山！我们是自作孽不可活。请十方剑主出山，为我大燕扫除奸佞。没问题，但我想和公主做个交易。晨儿，不得无礼。无妨，请讲。我帮你押送拓跋王子进京，扳倒阉党，你帮我除掉府南将军府。当然，我要在法度之内，名正言顺地除掉他们。小事一桩。还有一事，叶某过惯了潇洒日子，不想为名声所累，请殿下替我保密。当然，今日之事，谁敢泄露，本宫杀无赦。是。花鬼不见了！
怎么回事？假死脱身，有点本事，连我都骗过了。我去追。必须赶紧告诉老大，叶晨就是十方剑主，真是个好郎君，可惜不解风情。那不如与叶某推杯换盏，吟诗赏月，好好风情一番。妾身身体抱恙，改日。叶公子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杀奴家，还是想睡奴家？睡你，我还没活够呢。这次你逃不掉了。且慢！我想通了，奴家以后愿跟随叶少侠，惩恶扬善，为民除害。为民除害，你就是害。我可以帮你除掉阎罗殿。你要出卖同伴？同伴？我呸！这群草菅人命、滥杀无辜的畜生，简直是人渣中的人渣！我早看不惯了。有奴家相助，叶公子定能将他们一网打尽。第3天阎罗，真是能屈能伸。过奖。第一阎罗有把血刃，可杀人息功，杀的人越强，他就越强。如今他已猎杀无数高手，就算是公子你，也未必能取胜。所以你需要我。叶公子，奴家定会好好服侍公子。任何时候，只要公子有需求，奴家定是有求必用，无论白日还是夜。有点道，你确实有用，对吧？对吧？这是我自制的毒药，只有我能解。吃了。没这个必要吧？我发誓，绝对不会害公子。我不信，我娘说过，越美的女人越不能相信。也不知道怎的，自打从天泉山庄回来，侯爷就再也不管二少爷了，连陈宫都不用出，真羡慕啊！看什么？给我好好练！舒服。哎，好美啊！这是谁家姑娘？好像是叶晨新买的丫鬟。丫鬟？这个登徒子，连丫鬟都这么美，还有天理吗？公子，不错，不错，这身行头很配你。这新来的妹妹真是美若天仙，公子有福了。哼，来，小花，过来给少爷按腿。小花，怎么不满意？满意。少爷文采斐然，能被少爷赐名，奴家高兴还来不及。快让小花来服侍少爷。这个力道可以吗？不错，以后小桃她们就是你的姐妹，要好好相处。以后还请姐姐们多多关照。居然让天下人闻风丧胆的天年罗当丫鬟，也就陈儿干得出来了。小花，交给你的事办得怎样了？少爷，阎罗殿安插在大燕的暗哨已被奴家尽数拔除了。不过，说。
没外人。最重要的几个暗哨都提前撤离了，人去楼空。这种情况常见吗？从未见过。事出反常必有妖。少爷有何对策？对什么策？该吃饭吃饭，该拉屎拉屎，日子照过，天塌不下来。好粗俗！不过奴家好喜欢。这叶晨倒是个会享受的，让天阎罗伺候自己，也不怕背后捅包子。最近殿下有些古怪。弃臣下去，参见平阳公。人多眼杂，多有不便。叶侯爷，还是叫我王姑娘吧。是，属下明白。小崽子还不过来！见过不必多礼。叶公子真艳福不浅，左拥右抱，好不快活。王姑娘，你该不会在吃我们几个姐妹的醋吧？真要恭喜公子了，日后怕是要当驸马了。胡说八道！小心本宫割了你的舌头！果然古怪，我还从未见过公主如此失态。王姑娘，你可以试试。只是杀气就能引发剑鸣，这就是天阎罗。公子，奴婢错了。这个新招的丫鬟不懂规矩，冲撞了王姑娘，请恕罪。无妨。混账！新收的奴才都得好好调教一番才好用。王姑娘，此次前来是为了押送你是吧？没错，这趟押送我和追风会全程跟随。万万不可！这一趟凶险万分，要是……我意已决，这趟押送关系江山社稷、国家存亡，为了路民百姓，我不可牺牲。殿下，您不是说想和十方剑主待在一起，才……胡说！我这侍卫好说笑，别往心里去。多谢王姑娘的美意，多个帮手总是好的。麻烦还得保护这尊大佛，要是出了差池，我叶家这几颗人头可不够砍。叶侯爷，是时候请出正主。开天牢！天牢开，闲人退避。这赵玉案无天日不知日夜，请问叶侯爷入秋了吗？还早着呢，入秋就该砍你的头了。就你们大燕这窝囊朝廷，还想砍本王的头？等阎罗殿来救本王，你们都得死。仅是地阎王就能灭了你们六扇门，更别说那4位天阎罗，更是天下无敌。花鬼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小王爷，奴家如今弃暗投明，加入六扇门，一心服侍叶少爷。第3天阎罗加入六扇门当丫鬟，看来拓跋王子对外面的事一无所知，让老夫来告诉你。地阎罗全败，大司命被杀，花鬼叛变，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？拓跋鸿雁，你罪孽深重，你的死期不远。谁干的？到底是谁干的？大燕武林不堪一击，绝不是阎罗殿对手。到底是谁？这你就不用知道了。小王爷，请上路吧。
上去，将天阎罗收作丫鬟。这叶晨竟有此等通天手镣，可惜太迟了。也许还不迟，没错，我还有机会。就算他如今身畔美女如云，我也有信心，我不会输。小花，你说这次阎罗殿派来的是老大还是老二，还是说一起？第一阎罗常年在西域，除非皇城危急，他不会出山的。连北辽皇族都请不动他，北辽朝廷怎敢命令他？连皇帝见了他都毕恭毕敬，尊称一声国师。有意思。这么说，他们手里的牌只剩第二天阎罗可打。没错，这次我们的对手就是第二天阎罗。千机百面，千机百面不是最强的阎罗，功夫甚至不如奴家，但他绝对是最怪的阎罗。千机百面不是最强的阎罗，功夫甚至不如奴家，但他绝对是最怪的阎罗。领教过，上次在一线仙，就因为那个老头的奇怪手段，我才弄丢了青羽令。他可不是老头子，他用了易容术。易容术？没错，他叫千机百面。就是因为他有千种神机，百副面孔，除了第一阎罗，无人见过他的本相。这个世上居然真的有易容术这种东西！要是会这招，我岂不是就能溜进那些欠着债的青楼？公子竟然还在为钱财发愁，要你管？难道你们当阎罗的很有钱吗？这么说吧，在北辽，只要是奴家看上的东西，当天就得送到府上。你们这帮寄生虫真不要脸！见笑了，第一阎罗虽说差点，但1年100万黄金的碎钱还是有。100万黄金？这么一比，我这个十方建筑除了名头啥也没有，岂不是很亏？公子乃高洁之士，怎会看得上这些俗物？没错，都是些俗物。小爷就爱俗的。所有诏狱未齐结，此趟押送拓跋王子进京，事关黎民苍生，我等必以死护求。叶小六，在。你带领叶家人做先锋。是。鲁振玉，在。你领金刀捕快断后。是。祝诸位五运昌盛，来日共享荣华。叶侯爷，小女有一事相求。王姑娘，请讲。若我们的对手光明正大，却应依侯爷之计。但阎罗殿可不是什么正人君子，他们狡诈阴狠，若大张旗鼓的押送，恐陷入不利之地。你一个名门贵女，怎懂江湖厮杀？芷月，不可无礼。是，依小女之见，我们只需带几个好手，乔装打扮，悄无声息开拔，这下才能辩过阎罗殿耳目。言之有理，但是若真碰到阎罗殿，厮杀之时人手不够。有叶晨一人足矣。老爷子，还有我呢。阎罗殿的人来多少，奴家就为叶公子杀多少。呸！叛徒！老头子，放松点，今后之事都交给我。好，都给我把常服换上，我们伪装成进京的商队，掩人耳目，瞒天过海，把这个拓跋禽兽神不知鬼不觉的送进皇城。是。装模作样，真到了路上，二少爷就得傻眼，到时候还不得靠我们这些常年当差的老捕快？就是。你说这王姑娘，公爵府嫡长女，我有没有机会？啊！哎呀，小六爷，你换上华服后，真是大不一样。那是是，出部头颇有几番姿色呢，换上男装都挡不住你的韵味。要不你把小王放了，本王招你为妃如何？泼妇，都给我小心点儿，里面是我的茶具，慢点儿，别吓着我的翠翠。去玩了。提笼架鸟，美女相随，谁看得出他是去押送侵犯的？别人都是伪装，只有他是真的。叶公子却不辱顽固之名。小兔崽子，老子差点被你骗了！我看你就是想去玩的吧？这是押朝廷侵犯，你这样成何体统？爹，你懂什么叫伪装吗？你不装得像点，骗得了谁？我看你只想骗老子！侍女、鸟笼、茶具都不准带。叶侯爷，随他去吧。
我倒觉得叶公子这样才能骗过阎罗殿眼线。没错，你们一个个神情紧张，左顾右盼，一看就不是商队。凡夫俗子，不如我家公子一根毛。你个丫鬟懂什么？好了，都别吵了。跟着小爷出发。天色不早了，我们在此处歇脚吧。也好。到客栈了，我要泡澡。这种公子哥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光知道享乐，哪像干正事的样子。这小娘们真俏啊！还有那个，我真是饿久了，连这个郎君都觉得眉清目秀。这几个瘦皮猴居然敢带着这么美的妞赶路，找死！小桃姐姐，有我在，啥也不用怕。谢谢花妹妹。掌柜的，住店来啦！各位是要打尖儿还是住店呢5间天字上房，然后把你们店里最好的酒菜上个3桌。好嘞！怎么样？我这就叫。公主，你是不是没花过钱啊？你知道啥叫财吗？你不仅漏了，还大漏特漏。平时我都是拿金子结账，我以为换成银子就看不出来了。这才是老百姓的钱，用定银的非富即贵。我看你比我更纨绔。还好对面也就是些商人，不妨事。假的？假的？谁家商队穿官靴赶路，还一点泥不沾？估计刚从死人身上拔下来的，全是山匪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点人不够老娘塞牙缝。王姑娘，一些毛贼不用放在心上，该吃吃，该喝喝。菜来了。好漂亮，好傻，像星星，阿星喜欢。原来是个傻子！你干什么？快还给官爷！哦，我闺女是个傻的，得罪各位大爷了。无妨，老板，听你口音是北方人，怎么想着在南方开店？逃难来的，老家闹兵灾，10里8乡都被北辽兵杀完了，这娃娃也被……不说了，你们慢用。阿星，走。那个小姐姐好美，阿星喜欢。看来也是2个可怜人，阉党不除，灾民不止。公子，吃肉。多谢。公子，吃我这块厨捕头这块肉，一看就是煮久了，出锅太晚了，也不知道早干嘛去的。若叶晨此次能入选赵玉位，追月愿为叶晨之妻。若叶晨此次能入选赵玉位，追月愿为叶晨之妻。如果当时我不退婚，几位官爷，这是要上哪儿啊？赶紧滚！小六，我们要进京。这位兄台呢？巧了，我们也进京。这附近山匪横行，不如我们一起同行，做个伴儿。谢兄台美意，可我们有很多女眷，不方便。我们都是正人君子，大哥大可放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就多谢大哥了。敢问大哥做的什么买卖？都是些皮货生意，
小买卖。哎，皮货怎么会是小买卖？就是不知道大哥卖的什么皮？鹿皮、虎皮，还有人皮。哈哈哈哈哈！看不出来，大哥好幽默，真会说笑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笑吧？这位小兄弟与我投缘，来，我敬你。哎，那不行，我敬你，幽默的老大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二少爷和这些不三不四的人倒是玩得来。哎，小子，我大哥看得上你，是你的福气，你可得多喝几杯。必须的，不醉不归。我一定把咱大哥陪好。除了喝酒，你还得孝敬大哥，不然就是不懂规矩。孝敬？怎么孝敬？你这么多美人儿，哪儿用得完？给一个，让兄弟们过把瘾。放心，你来挑，不要的再给我们。好啊，看上哪个了？小兔崽子！小兄弟，挺上道啊！孬种，不错，懂事儿。我要那个。哎，那个我喜欢。你这……可惜，我这个人啊，为了美人，可不管什么兄弟。可惜，我这个人啊，为了美人，可不管什么兄弟。你敢打老二？哎，一个兄弟而已，可别影响我和美女的感情啊！找死！小兔崽子，放手！小兔崽子也是你配叫的，只有我爹能这么叫我。哎呀！哎呀，疼疼疼疼疼，疼死我了！我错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大人们，别冲动啊！和气生财，和气生财。打架喽！打架喽！算了。把他们宰了！别怕，各位大爷高抬贵手啊！店要是砸了，我们爷儿俩可咋活呀？姐姐好香啊，阿星喜欢。住手！算了，走，大哥，就这么算了。你没看出来对面是高手，等他们晚上睡着了再动手，杀人放火，劫财劫色。晚上不消停，都别睡死了。是。真是越看越喜欢。真是越看越喜欢。公子，要不要小花进来给你搓背？进来吧。这个色鬼，死有余辜。这娘们儿真带劲儿，宰了这小子，
我要好好享受。让你进来是方便说话，先说好，不准动手动脚。放心，小花很规矩的，那2只臭虫还在门外呢。看看他们的手段。哎，手往哪摸呢？抱歉，公子，究竟动不动手啊？婆婆妈妈，公子，你说他们在等什么？在等破绽吧。既然如此，咱就得演得像点儿。终于开始了，动手！小畜生，你就慢慢享受吧，等会儿老子就把你剁碎了喂狗。老二，被发现了，不管了，上！来客人了，小花，迎客。来客人了，小花，迎客。给我砍死这对狗男女！哼！这是什么情况？大哥，我这个丫鬟出手没轻没重，没吓着你。妖女，你是妖女！啊！碍事的终于走了，公子，我们继续。改日吧，小花，伺候小爷更衣。叶公子，山匪全被抓住了。哈哈哈哈！这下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这些只是小鬼。小鬼死了，大鬼该登场了。没想到这些人有些手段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回山寨，叫上兄弟再杀回来。是。门插艾，香满堂，吃粽子，蘸白糖，龙舟下水喜傻子，洋洋。开门！阿爷说了，太晚了，不能出门。我叫你开门！他在擦的是血吗？不行不行，这么晚出门不乖，要被阿爷骂的。你这个傻妞，是不是想死啊？老二，开不开？太晚了，不能出门，要乖哦。妈的！耶！我说了，太晚了，你们走不了了。自我介绍一下，在下千机板面。公主，你找什么呢？我在找那对父女，四处都见不着，别被山匪给……救命！救命！阿星，怎么了？坏人要杀阿爷，还撕了阿星衣服，阿星逃了，阿爷危险。你阿爷在什么地方？后院！漂亮姐姐，救救阿爷！阿星只有阿爷了！快，去救人。是。
阿星别怕，姐姐会保护阿星的。姐姐真好。这孩子真可怜，这么点年纪就不知道吃了多少苦。怎么回事？你个死阴阳人，还不露出本相！原来是十方剑主，怪不得大司命和花鬼会折。千机百面，鬼鬼祟祟，果然棘手。差一点就能成了，可惜要是我杀了平阳公主，就算你是十方剑主，也得被问罪，满门抄斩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居然知道我的身份？你的计划我早已洞悉，可惜你失败了。滚下来！你该不会以为我会蠢到和你死斗？除了大哥，这世间已没人是你对手。那你就以为自己能跑掉吗？公主，后会有期了，叶公子。这个贱人居然提前下了毒，他一开始就做了万全打算。小爷这就将你的毒逼出来。公子，王姑娘怎么了？被千机百面下了毒。什么？已经没事了，叶公子帮我将毒逼了出来。公子，你遇到千机百面了。被他给跑了，不过他应该不会再出手了。主人，王八蛋，就他还十方剑主，十方贱人，堂堂宗师居然下毒！主人，必须赶紧回北辽解毒。这下再也没人能阻止拓跋王进京了。该死！叶晨，你个贱人！哼，对付贱人就得比他还贱。陈儿，你确定千机百面不会再回来了？千真万确，只要再走个几十里就是军营，我们就彻底安全了。王姑娘，我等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接下来扳倒阉党就看王姑娘了。你想好了吗？一旦进京，就没有回头路了，非把这天捅个窟窿不可。放心，叶公子，我绝对不会让你们的心血白费。如今贪墨横行，民不聊生，这乌云密布的天，难道不该有个窟窿，能让阳光透进来吗？公子天亮了，好美的日出啊！哇！都给我收拾得干干净净的，准备进京。好。大哥，属下办事不力，罪该万死。小王爷进京了，杀了老四，收了老三，退了老二，最后逼得我从西域赶回。对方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他就是十方剑主，而且属下已经知道他的真实身份，他是叶家的小儿子，名叫叶晨，是个纨绔。纨绔，有趣。